我在那买饭也好。什么？在那买饭也好。OK， 他们好像在直播。对呀、所以说我们帮一下子嘛。去吧。走。你那个啥？你想吃啥？我吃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我想吃油条了。买一条去要不？因为我在那哈儿已经很长时间没吃油条了。你那没卖的吗？没卖好吃。是吧？对。OK， 走吧。我已经买到3天，晚上买了8天多的嘛。对，我们已经圆满完成任务。你俩买多少锅子这是8块钱。8块钱。够吧？够。够，你感觉多？你俩长大个子比我这么高，不多吃点儿？多补充能量。刘芳还要多吃点，再长个个。聊完了不行，完事儿把那个直接拿完。他豆浆多少钱一碗？1块，也便宜是吧？好，你这那边多少钱一碗啊？不值钱，还没这好喝嘞，稀不冷登。豆浆，我说1块钱一碗也便宜，他说不便宜，我说便宜可便宜。在那边2块。我告诉你个事儿啊，你要哄他们，我录了个儿子视频。对了。我。大虎，你看我是在演的，快快。几大只？不知道。你咋是在这边了？啊，你拿出来，给我拿出来。哪边？行了吧？哎呀，快点！我眼了不得，我坐那哈头陪他，都让你。还有在小睡吧？我都11点半了，1点了，睡得多少？哎呀，我一看他睡得能香的。你说我这会儿的，我给他我说拍个抖音给他，你这个是咋的？啊？这种是碰到的。我烧。吃吧来，那刘芳不喝豆浆？不喝我喝来啊，我也喝豆浆。这哪豆浆啊？啊，你也不喝啊？你还不想？我会好吧？买了。豆现在多大了？快点了。不是，你拿它这个蘸，把它放里边吃，它很香的。说完了，不让喝。不知道香不？我喝了上炕。拿点钱来。他豆现在问题大。给他记准，都没人喝，去了咱来喝6个月。刘文新也不喝，刘文华也。喝那几个大的豆浆。这个倒有点香味儿。那小孩买了8块钱锅子多吧去了。呜呜的，好吃吧？还行。喝不喝？没有不喝。不喝。他现在重上了。你说你在7个星期行了吗？行。行得到。想说话。你7个人。对。拉呱咧亮嘞。要费他点可。啊，就这2块又上地去吧咱。你说看着他早饭的，应该早饭多少吃不起？就多2块。你让俺咋回来？上雨。下雨呀？上雨村大车爬班。有人知道吗？没有。你上哪大桥去？对。我前两天晚上看学生KO 歌去。你怎么跟他干了？啊？你跟他干？我是比他高2头，我是到电视上直接欣赏。那你很正经那个。那你不光一个。1、2、3拉呱响。你看那个出去比俺还有点长进了。差不多了你。差不多啊，人家说能厉害。我就很厉害。你感觉厉害？我一直很厉害。到4个人，该说回来4个人打一下。这说刚多人放假8个月以后，他一直到放假回来了。应该可以。
哦，中间不回来一回了。对。哦。后那那个呀？是吧？广东话。那才1个多月了，才。应该是。咋样？早点。